这个气最重要啊，气跟脉是一定要，气一定要进入脉的。这个脉啊，我不是讲过吗？这里啊，脉到这里为止啊，不通上面的。脉啊，在际轮到密轮中间也是断的，你怎么去接？啊，很多这个我们中国中的弟子啊，或者其他这个外教的弟子，都讲我已经通中脉啦，我中脉已经通了。我说你通中脉好，你上面怎么接，下面怎么接？中脉，你的中脉上面是断的，下面是断的，你怎么接？他就讲不出来。其实很简单，很简单的，但是他都讲不出来。可见他的中脉没有通。通中脉一定要上面要接，要下面要接的。而且不但是这个样子，中脉一定要直的。你这样子中脉就不直了，这样子飘忽啊，哪里是中脉，是什么直？一定要挺直啊，要臂如七之坐啊，要挺直，挺直有方法的，有技巧，你经常要练，要练到中脉很直。中脉怎么直？中脉弯的话，你这个气啊跟明点就不好通。还有你怎么知道气入中脉呢？我先跟你讲气入中脉好了。我们吸一口气进去的时候，你知道这一口气有没有进入中脉啊？我看你是跟我一样肚子越来越大，气入肚子，这肚子越来越大，没有入中脉，反而肚子越来越大。要进入中脉的怎么进去？告诉大家，你吸一口气以后啊，你要静一下，让这个液体啊，口水，也就是口水流下来，在这个口的时候快满的时候，你吸一口气进去，把这一口口水吞下去，跟着吞下去，很奇怪的，你这一口气啊，就因为你咽了一口口水，就可以把气推进中脉，很简单。我不跟你们讲啊、哦，你们哪里晓得什么吞一口口水，对不对？我跟你们讲才知道，哦，原来你吸一口气以后，要用这个口水吞一口口水，然后把这个气压入中脉。另外呢，气入中脉也有方法，等一下我会表演动作。这个中脉上面断的怎么接啊？很简单，我一讲出来的料理啊，舌底上颚就接了吗？因为舌头啊，舌尖底上颚，你就可以爬了一个桥嘛，这样子嘛，中脉到这里，顺着你舌头一直爬上去，就一直到顶了吗？你舌不抵上颚，上面是断的，到口就断了，就没有啦。所以不是讲说打坐的时候要舌抵上颚吗？对不对？你中脉要接，就是要舌抵上颚，上面就接了吗？啊，您听到就拢谈到。这个际轮到密轮中间又是断的，差几十道，差一点点，为什么它中脉不接呢？为什么到这个海底轮这里为什么不接呢？事实上是断的。你要接很简单啊，提起来就好了嘛，把它稍微提一下就好了嘛，提就是提纲嘛，你把它提起来就接了嘛，就接到了嘛，这个中脉就接了。
你们也经常听到了啊，提纲，师尊讲这个提纲，我也是经以前学内功的人也懂得提纲啊。他说一提纲一塔舌底上额，这个底下提纲原来就是这样子接的，哎，太简单了啊 ，PC， 那其实就是这么简单的，但是我不讲的话，你不晓得，对不对？讲的话你就知道，哦，原来中脉就是这样子，就可以上接跟下接，这个都是秘密的。这个师父教的时候啊，师父一对一在教的时候才会跟你这样子讲的。所以你在练保平气，一定要上接也要下接。那么中脉怎么直呢？那么怎么样气入中脉呢？这个就要示范动作了。好啊，示范动作了。好，后面不要有。我这个躺下去会碰到桌子吗？不会。OK。还有这个手啊，左右手要抓住自己左右脚的大拇指啊，然后要练中脉要怎么直，就是要躺下去。好，好，差点碰到。没有啊，这个两只手这样子拉，使你的这个中脉就会很直的，会不会碰到？会啊，不会啊。好，没有关系，不要不要，可以了，这样子拉就会直。那么你要气入中脉也是这样子的，挺好。吸，好了，示范动作完了。